美军跟国际部队从五月初开始陆陆续续撤离阿富汗之后，极端的组织塔利班已经占领多数乡村地区，而8号传出塔利班夺取了阿富汗北部昆都市省省会的昆都市，而昆都市大约有27万人口。CNN 指出，这是阿富汗第一个沦陷的大城市。阿富汗安全部队发言人也说，现在里面正在进行激战。也有省议员表示，市内主要的建筑都已经被占领，除了昆都市，另外一个省会沙利普市也已经传出被塔利班给占据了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